主耶稣在这个问题上讲了一句很坚决的话，就是我开篇讲的，这世界只有两种宗教，财神教和基督教。但是今天多大程度上基督教沦落为财神教了呢？你看牧师探命，你看会众求财就知道了，你也看一些直播带货的现象也就明白了。大家注没注意到最近法轮功的一些媒体有个很大的变化，他们开始直播带货了，就每一个所谓的自媒体的名人，都包括他们的正式的媒体，都开始播一段卖货的视频。但是我们看见那种尴尬，这种尴尬是什么呢？就是他千方百计的把那件事解读成什么呢？他所卖的产品怎样的有利于你身心健康，真的是好尴尬。你还不如像国内那些明星，那个东方甄选的那个小子叫什么？董什么？董玉浩啊，就是明星带货啊。基督教传道人千万千万别走这条路，因为我们主有一句话，你不可以又侍奉马门，又侍奉神，做不到啊！你再努力也做不到，你一定要这样做就被咒诅了。我可以告诉大家，海外中文媒体法轮功一统天下，至少半壁江山的局面快结束了，根本原因就是他现在既侍奉马门又侍奉神，虽然他的神有问题。你主持一个节目，你站在讲道台上，你讲这一切，你既要弄钱，你又要讲公义和真理，那是不可能的，这两个方面是一定互相排斥的。我告诉你真正的原因是什么，就是因为魔鬼用钱统治世界，包括你的心灵。你当把钱成为你服侍的目标之一的时候，你绝对不敢讲道了。如果说过去这五年我魂不吝，说穿了，我真的不在乎你给不给钱，我也不在乎有多少人给钱，神会给的，千真万确。与此相关，我提醒那些保守主义者和基督教作家，他们一定是卖主的犹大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他们都是直播带货的败类奸商，就是要用神的名义、圣经的名义去卖他的光盘、他的作品、他的书。他们跟奉献无关，跟十一奉献没有关系，这是我们一个基本的结论。所有的基督徒作家，无论你是卖书的，还是卖杂志的，还是卖光盘的，都是卖主的犹大。希伯来书借着十一奉献，不仅让我们越过粮去吃奶，也提醒所有的基督徒和传道人，小心第一试探，回到希伯来书所确立的真理。希伯来书是一座高峰，我们正在努力地向上攀登。我不是说我们做得好了，我们教会做得比别的教会更好，某些方面我们更差，但是我们一直在努力。岁末年终，希伯来书一山比一山高，做好预备，下个主日我们会上更高的峰顶，去看主耶稣基督的降临所带来的万千气象、无限风光。我们一起祷告。天父，感谢赞美你，借着圣诞的祝福，让我们在真理上有长进，让从你而来的祝福赐给我们和我们的儿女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